1901年9月10号，水泵浦的水泵浦一音录影影像档，第二次，从今年的4月画好以后到现在，今天是第二次。上个礼拜9月8号，礼拜六去内湖太古原厂更换的时候，他说影像档不够，要录音影像档。OK， 好，我现在开始录影像档。现在是副驾驶座前轮的部分。